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育。在宋朝以前，咱们看那《高僧传》里头，或者那朝五台的《三字》里头，好多人到五台山见着满山都是佛，文殊师利菩萨智慧灯。从清朝以来，很少了。从清朝以后的历史记载，咱们朝五台山的千千万万。有几个看见文殊菩萨给他献的满山都是智慧灯啊？看到了吗？我们这个在山上住着，不说是优婆塞、优婆夷了，在家二宗不说了，说我们出家二宗，比丘、比丘尼。不说你见了，你相信不相信？文殊菩萨一天都在你身边，你相信吗？连这个信心都没有，你咋见文殊师利菩萨啊？这个华藏世界所讲的都是那些个普贤菩萨跟着与会的大众，这个大众都是等觉菩萨将近成佛的，他们认识，他们知道，这是给他们说的呀。咱们听见啊，莫名其妙怪瞌睡，不知道说些什么。这老人在上念什么呢？姐念的啊，我念的很起劲儿。那有的在下头，他就瞌睡了，就他不知道你说什么。这叫什么呢？随业力见，你有什么业，得到什么。没有业力啊。见不到，就是我们头几天放这个什么千佛供千佛斋的时候，就那么一个庄严，不见的人很多。来到五台山了，那个时候他也在五台山。后来他跟我说：“师父啊，我朝山去了。”我说：“你没到普陀寺赶个斋吗？”“没有了，我在旅馆吃点方便面就行了。”你说咱们那么庄严，那么多僧人，他到这儿来是朝山来了，到山上去了，他没看见，无缘呐。就连这么见的因缘，咱这也不是怎么特殊胜了，就连这个因缘，啊，他说我也不是出家人，我也不拿那个钱，我到那儿干什么去？他因为到这里头来，就是拿钱的了，他不知道这是一个法会呀。为什么大家到五台山都要到千僧斋呢？什么原因呢？一般的供供诵就行了吧。凡是标榜供千僧斋的，文殊师利菩萨一定在场。他发过愿，说大家机智，大家一个人供养不起啊，没这么多钱呢，大家凑来供养。供养为啥？为了文殊菩萨来赶灾。文殊把赶在你这供养钱就供养文殊师利菩萨了，心里非常喜欢，消业障。要是跟我们这些道友讲，十分之八不现。文殊菩萨到这儿来吃饭，文殊菩萨是不是吃饭？文殊菩萨来化度众生，明白这个意思吧？要修观想。我曾经过后问了我们很多道友，我说你想到文殊师利没啊？没有想啊，多分是没有想，没有这个业，没有这个业产生不了这种作用啊，业是作用。这两天我净念了，没有讲。为什么广念不讲？清凉果实没有讲，
他没讲，不敢讲，怕讲错了。现在你怎么又讲了？现在普贤菩萨念诵这个，他一段一段的，他就分开了，可以讲讲，讲讲，讲讲着配合，以前那个没讲的，就知道我们的善恶业所感的苦与乐。你做善自然感乐呀，你做恶当然就跟苦啊。它能起果，果上所起的苦乐的作用。苦和乐都是你自己造的，你造的什么业，你得到什么一个乐。当你在乐中了，你又不知道是乐了，它就有这么怪呀，这叫业，叫业。像我们比丘、比丘尼两种师父，你只感觉到你现在在这是享受吗？享受什么呢？享受你那个清净的福德。咱们经常说清净，这个世界清净。现在在娑婆世界，就是现在在我们南阎菩提，现在在我们现实这个生活这个世界，咱们是清净的，什么灾害都没有。如果你内心不起烦恼，外边没有烦恼加住你身上的。也要相信，现在人在福中不知福啊，对，他在福里头，他不认得这是福，等他跟苦相比较，哦，他就知道他这是乐，要没有比较，不能得知，这些个都是业力所致，你自己的福德业力所感召的。须弥三乘王，随旋轮圆行，广大莲花开，比比护微摇。三床楼阁行，旋转金刚行，入寺不思议，广大住刹总。普贤菩萨教导我们，你怎么认识这个说这个华藏世界啊？就要你这样认识。还说说他的行，大海珍珠宴，光网不思议，入世住刹总，悉在莲花中。咱们经常念莲花，所以这些个刹总都在莲花里头。一一住刹总，光网不可说，光宗现住刹，普遍十方海。一切住刹中，所有庄严具，果度悉入中，普见无有尽。刹种不思议，世界无边际，种种面缘好，皆由大仙力。大仙就是佛，但是在我们中国呀，成大仙呢，我们就把它汇成了老道去了。特别看剑侠小说看的呀，啊，是武当派呀，是峨眉派呀，剑侠小说好多派，都是仙，成为大仙。那个时候佛教将传入中国，说佛就是大仙，完了后来嘛又加为金仙，金仙。表现是长生不老的人。仙就是这样，大家看那个仙上仙的字吧，山里的人都是神仙，人字啊住在山里头去了，山跟人合成一个字就叫仙，那仙其实这是形容词，形容词是不是形容着人呢不老，
不死，现在大仙人了。嗯。再把《大般涅槃经》也是这样说呀：“大仙入涅槃，佛日堕于地。”大仙呐，已经入了涅槃了。他把涅槃呐当成是死了，涅槃翻的是可是不生不灭，不是死了。他不懂涅槃的含义，因为大仙入涅槃，是佛日堕于地。佛像太阳一样，那个太阳掉到地下去了。嗯，这是很多经论都把佛形容大仙。那么中国必须把它解说明白，仙不是老大。一般的说道长，说神仙，说你那个心呐，难住于境地，心难住于境地。什么是境地呢？三里头最清净，这样一个含义了。就是表现让一切众生的物弱不受一些苦难，含义是这个意思。一切刹种种佛力世界不思议，讲这么多的刹，讲这么多的这个世界，刹种种哪里一些世界，就是形容佛力的力量是不可思议的。一切众生居住在这个世界上，居住在这世界种种，佛力所加持，是佛的力量加持的。这个有的人呢，不说不信佛的，信佛的人也不信呢。好多信佛，好比遇到什么不顺心的事儿了，说我这么倒霉，那佛力咋不加持加持我？特别是念佛的，我天天念佛，我天天念经，我求的愿望达不到，抱怨了。他不知道业力呀，他把他的业力忘了。所以在这个所愿说的甚深法，我们用最浅的例子来体会这个甚深法的义理。这刹种呢，咱们讲了那么多，念了那么多了，它是由因缘而生的了。它为什么刹有那么多呀？因缘不同啊。说刹种只是说依报啊，什么住的住处所呀。说你的正报，你所造的业力，前头讲的所造的，你业力不同啊。佛力加持，佛的力量有时候加持不当，众生的业力呀，比佛的佛力呀，还厉害一点儿。怎么样厉害玩呢？他不听你的呀，那佛力没有用啊，他按他的业力发展呢。这个含义，所以这个一共这个里头有28颂，颂这个刹，它不同，是因为因缘的所生的。各个众生造的各个业，他所住的依报，依报是随着他的正报而来的，他正报不同，依报也不同。就是现在吧，我们五台山最高的温度才20多度，往下一走，不论石家庄太远，离我们很近吧，都是30几度，热得喘不出气儿来，还要劳动啊。咱们在这清清静静的坐在这佛堂里头，这两个你一比就知道了。我们在家的二藏优婆塞优婆夷，它是暂时的了，它仅仅是一段时间了。有的到这个山上忙得不得了，要朝舞台，要朝这个朝寺庙，
忙了几天马上又下去了。他能够在这做吗？不可能。没有这个缘，这就是业。因此他的处所不同，是因为他正报所感受不同。众生各个因各个缘，居住的处所都不同。有些人现在居住的处所在水深火热当中，成天的提心吊胆，怕空中掉一个炸弹，怕那恐怖分子给我房子丢了个炸弹。咱们现在没这个思想，没这个顾虑，什么都不担心。所以业不同，众生的业很微细，所以佛刹的刹种也很微细。道理是这样分别，每个世界庄严具不同。为什么？各有各的因缘。你到每个寺庙，每个寺庙庄严具都不同，都不一样。为什么？各有各的因缘，各有各的因缘。那么世界形状不同，一个山的形状不同，你看很多的山，这个山是这样形状，那个山是那样形状，咱们中国的最出名的黄山呢，温州的雁荡山呢，福建的武夷山呢，咱不说佛教圣地了，各个山不同，各山不同。为什么？因缘，因缘。那世界的各个形状呢，也如是。有的世界，有的山，经常在光明当中。一两年，不见一滴雨，不下一滴水。有的地方山长，经常在云雾当中，这也是各个不同。有的山是光明的，有的山是黑暗的，有的是放宝光明的，这个咱们不见，没这个业。有些音声闻着这个音声非常欢喜，生善念；有些音声非常恶劣，生恶念。这也是各个不同。所以形容这个世界以音声为体，那这个世界总什么形状，它是有一定因缘的。懂得这个事道理了，你再看华严世界、华藏世界，再念华严经，你原来如此。我的业能念到华严经，我这业就算顶好了的。将来我也能升到华藏世界总理，华藏世界总理的好多世界不一样啊。对，那我要升到极乐世界去。极乐世界第一个好处，佛常住在世，你随时可以闻到法。所有的善友，不是阿罗汉就是大菩萨，你随时可以有善友提携。你可以到十方世界去，去礼拜诸佛去，求闻法去。因此，那就比我们这个世界殊胜的多了。但这个世界会有成，会有坏，会有已经坏灭了。譬如林宗业啊，以生已有落呀，说那个世界刹种啊，就是树林子叶子似的，这个叶子掉了，那叶子生长了，有生长的，有落的，刹种中呢也有成的，也有坏的。拿那个树林子形容刹种，入世一刹种，种种众生住，
种种众生都住在这个刹宗里头。为什么？譬如种子别，生果各树叶，黄豆生黄豆，麦子生麦子，苹果生苹果，梨生梨，这种子不同啊，但生果各有异，果也不同啊。众生的业力差别，他造的业不同啊，业力差别，差也不同，所做的依报的果度也就不一样了。今天就讲到这里吧。譬如新王宝，随心见住宅，众生心净故，得见清净刹。譬如大龙王行云遍虚空，入世佛愿力，出生住国度，入幻思咒术，能现种种事，众生业力故，国土不思议。普贤菩萨赞这个寄颂当中说，寄颂当中的那寄颂嘛，我们上回讲了两个，现在讲第三次五六。说万法呀都从心中生出来的，说心生在种种法生，心呢就是万法之王，所以称为心王。随心见住宅，心的有主作用，有它的伴作用，有主伴。一般的我们讲心讲八个，眼耳鼻舌身意六识，叫六个心。奇摩诺八十音的就叫障识心了，所以眼睛都含藏在之内的。这个所讲的心是超离这个八识的啊，什么那个法界心。我们讲华严经嘛，都是讲一真法界，这个心嘛是一真法界的心，是吧？一切诸法都是从心演变的，所以称为心王。众散呢是外边的境界相，境界相。心呢是产生的主的作用，还有五十一个心所发，心所发是产的伴的作用。这伴都是些什么呢？像我们那个眼睛住法了，贪啊嗔啊痴啊迷啊，这邪知邪见呢，戒见、禁见、禁取见，这些知见不正确的知见，就是我们常常所说的贪嗔痴慢疑身边戒禁邪，这一般的说这是时时烦恼。这个都是唯心主心所有的主作用与伴作用，光那些叫做心所发。因为心王的作用，随你的心能看种种境界。色呢是形容境界相的，凡是有相的有形的，就是心所缘境。在你心缘境的时候，
如果你心里能做得了主，心能转变外边的境界相，不被境界相所转，就叫心能转境。这是修道者所能做得到的。一般的呢都被境转，见什么被什么转，心被境转，心被境转就是随业所漂流了，被境转嘛就是造业去了。心能转境，把所有的业相都变成功能，变成修道的功能。至于果度清净不清净，是众生心。众生心说你的心清净了，你处的环境，你所得的报酬自然就清净了，环境就是清净了。如果你心情不清净呢，那所你感的果呢也是不清净了。我们过去所造业的业因，说感这个五浊那色，五浊那色烦恼特别重。现在这个世界上的呀人烦恼特别重，因为什么？因为他心不见，见任何事情他都起烦恼。这地方普贤菩萨说了一个比喻，像大龙王的时候，在那星云呐、在虚空中啊，在星云不语的时候，佛的愿力呢，佛这个佛专指着毗卢遮那的啊，佛的愿力出生在各国度当中。咱们现在讲的是华藏世界的啊，咱前头讲那个那些个世界不说了，单说华藏世界。华藏世界，我们这是华藏世界的极小一部分，像微尘那么小，在这个国度的当中都不清净的。为什么呢？众生心不净过，心不净过，刀兵水火瘟疫灾害，什么灾害都有，不清净。众生的看问题的看法不清净，各有各的看法，有各有各的自见，不清净。寿命呢有长有短，生命呢无常的，无常的灾害频繁，就是这样。这是由于我们过去的业不净过，业不净过。佛出生他是随众生缘的，像咱们上来所说那个净佛果道，净佛果道那是随缘的，随那个净的缘，在佛是幻化的，在我们是实报的。实报就是受苦你感到苦，佛的幻化的没有什么苦也没有什么乐，随众生的缘。所以佛是以他愿力出生在各个国度当中，就像那个幻化师，他用他那个咱们所说戏法吧，对，或者用药力，或者用咒术，现种种的一切的相。这个是不是什么真实的？那现在我们受的是不是真实的呢？也不是真实的。经常有这么句话吧，人生如梦啊，如幻如泡影，没有一样是真实的。但是在我们身受的时候，我们卸脱不了啊，我们把它当成真实的。你把虚幻的当成真实的。